大家好，我生气了，我五个月的时间天天努力让你们晓得我是哪里人，现在晓得了噻，耶，摩尔多瓦。现在出来来你问一个问题，潇潇，你们那边是不是说俄语哦 ？What？ 不是啊，你知道游戏没？啊，不是，我们那边说的是罗马尼亚语。下个问题都是，那罗马尼亚跟俄语是不是一样的？哎，美女，你听我们讲嘛，不能自以为嘛，那边是隔壁。Добрый вечер, меня зовут Лиза. 是听起一样的吗？是不是？那不都是俄语吗？那你刚才说的是不是四川话嘛？那是重庆话，不是四川话，不一样。OK。哦，晓得了，晓得了。你别笑。抖音。